曾经我和无数男人一样，对速度与个性有着极深的执念。那段日子我深信天下武功唯快不破，于是我把所有的精力都给了那辆爆改的爱车。可以说它承载了我年少时躁动的青春。但生活却像车轮一样不断前行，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工作琐事也都逐渐取代了曾经的生活，这让我特别特别向往慵懒的周末。如今年过而立的我，在喧闹忙碌的工作之余，更想与三五好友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，听着风，赏着景，感受着林野山间那份独有的美，悠哉悠哉，逍遥自在。我给你们泡上啊。麻丝所以有机会真的是咱开车来一趟远点的走一遭就特别棒。每当三五好友围坐在车边喝着茶聊着天，看着自己亲手打造的这种户外生活，心里满满的都是美。在我看来，每一辆车都有着自己的性格和世界，当我们选择了不同的车，生活就变了。而我弃武从文选择了旅行车，我的生活也从曾经的追风逐梦变成了诗和远方。之所以拒绝传统的代步车，是因为我不想成为那种对车辆毫无个性追求，对一成不变的生活毫无探寻的人。也许这也是我对这个随波逐流的社会微弱的一种表态吧。也跟自己的就是职业有关，之前自己也写过很多很多类似的推荐什么车，当时有一个备选车型就是本田的捷德，一样，我当时特别喜欢那个车，然后我当时买那我想买那个车，而且价格什么的特别合适，但是就是因为那个车已经停产了。对，然后它那个1.8的那个那套动力特别特别肉，就我开过以后，我当时我就崩溃了，我说这个车怎么会这么肉啊？就你怎么踩它都不带走的。然后再加上停产这个事儿，我觉得可能未来那个车它的后期养护会很麻烦。想，我说算了，看看这个中高端车，我当时想买。雷车加价挡车我觉得太过分了，索性我去了隔壁的抢大众，到那儿一眼就看上他了。我一看他，我突然间想起自己以前写的文章，我说哎呀，我把他给忘了呢，得了，也甭说别的了，就买他吧。当时就交定金，因为当时是2019年年中的时候，北京正1956，国五最后一批车，然后我就抄了一个底，特别特别便宜。然后这个车买回来以后，哎呀，就去了哪儿了？啊，这辆车我加了一个电尾门，排量是你不改，那就没改。
就这些吧，然后其他的我没做任何改变，现在所有东西都是改变。所以有了这个车以后，我就真的是一个是因为自己玩过，然后再一个我觉得每一辆车有每一辆车它的性格和特点，旅行车它的定位就是让你在长途可以放心愉悦的驾驶它，然后让你走更远的路，你非要把它改得一点都不稳定了，只快，它失去它本来的意义，它就不是那个味道。所以我对这辆车的改装规划就是利用。人生就像一场旅行，不必纠结于当下，也不必忧虑未来，静下心感受，你就会发现沿途的风景比目的地更美。